哦，主播，透过空拍机画面，我们可以看到好几个大型的货柜在海上浮浮沉沉，尤其在靠近岸边的位置，也有好几堆成堆的货柜叠在一起。而在海上呢，就有如长城一般，看起来是相当的壮观。21号凌晨，天使轮沉没之后，600多个货柜四散在各地，而海巡呢也出动5架无人机搜寻货柜的所在点，从高雄小港的南新计划。区一直到中云渔港的外海区域都有发现货柜的踪迹。虽然各海巡分署都有派无人飞行器系统来投入支援任务，监控海域，不过这么大的货柜要一个一个拖回岸边，仍然是相当的费时。因此，截至昨天的晚上10点，拖带进港上岸的只有26只货柜，打捞的作业还在持续的赶工当中。而拖带进港的位置就在盐埔渔港，打开货柜，我们可以看到里面是空空如也，什么东西也没有。目前港务局预测，应该要4到5天才有可能全部清除完毕。以上是来自南部消息，把镜头交还给彭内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